在一起，你要好好照顾他。他从小就刁蛮任性，不准说我女朋友坏话。哎，站好，要好好在一起啊！真要喝点，干杯！干杯啊！Papa l'americano。媳妇儿，来，送给你情人节礼物俩。真的，老公啊，谢谢。哎，啊，我用你私房钱买的，你私房钱啊？你的私房钱买的？有私房钱？没有。啊？你确定？啊，真的。啊？你干嘛去？没事儿。干嘛去？嚯，够会藏的啊！哎，拿来，不是你的钱，拿过来。还藏不藏以后了？不藏私房钱了，老公。该不藏，我让你藏。天天就知道玩游戏，天天就知道玩游戏。天天玩游戏，天天玩游戏。藏不藏呀？美女，你的钱。咋了？忙死了，赶紧去干活去。能行吗？你接的还行嘞。专业的歌。老公，你真好，给我包那么多荔枝。我给我自己包的。你自己不会再包的啊？行吧。拿水包的是吗？对呀、